小朋友们大家好，一起来学习颜色吧。这里有好多好多的门，每个门都是不同的颜色。打开看一看，里面有什么？红色，红色的足球。Red。Green。绿色。Green。Blue， 蓝色。Blue。Yellow， 黄色。Yellow。Purple。紫色。Purple。Orange。橙色。Orange。Pink。粉色。Pink， 粉色。Brown， 棕色。Brown， 棕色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再见啦。